朝中错，宋刘仲元甫出守维阳，宋欧阳修。平山兰涧倚晴空，山色有无中。手中堂前垂柳，别来几度春风。文章太守挥毫万字，一饮千钟。行乐只须年少，尊前看取衰翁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平山堂的栏杆外是晴朗的天空，远山似有似无，一片迷蒙。我在堂前亲手栽种的那棵柳树啊，离别它已经好几年了。我这位爱好写文章的太守，下笔就是万言，喝酒一饮千杯。年轻人，趁现在赶快行乐吧，你看我一把年纪了，都还不是照样饮酒作乐，豪情万丈。